咋的？我又来了，有蛋没得？有，有吗？哎，咱们村啊，最不缺的就是这些土货了。鸡蛋和喜儿蛋在一起的，喜儿蛋那种都是。哦，这种是喜儿蛋是吧？嗯。鸡蛋跟那个喜儿蛋的营养价值是一样的哈。嗯。要得，我你数嘛，看有好多。我说我拿菜叶子给你割到，鸡蛋你分得出这个西洋蛋。那种是，那种糠应该少得很香。这种是啷个糠啊？米皮糠。是20个。20个。嗯。然后鸭蛋呢？鸭蛋22个。鸭蛋是，它总共71块2。另外这个不是零钱噻。买零钱买就不好弄得了。好，蛋我都给你买起走了。下午连我留不到去了。我们现在去下一家。亮亮，我昨天来了，今天又来了。我跟你讲，我们村上我已经赚的溜溜熟了。那个鸡窝头有没有下蛋喽？去看看鸡窝头啊！啊，鸡窝头去看有没有？哦，我自己进去找嘛。要的，你自己进去找嘛。啊，我炒不出来哟。不得吗？好听点。有人得，这个那不得。哦。那些鸡它都是生在那个锅锅上面，那还好糟一点。啊，今天你这还凑了张两块包头，干不起，没得了。没得了，就是我了吗？那这家伙让我们煮了鸡了，煮了吃了。干的，看好我给23.4，23.4，没得多少钱的，只有13块钱的。这个是九九钱的，这个青青的，这个可以成一根烂。哦。好，姐姐你要我凑几根哈？嗯，好，得六根。六根吗？哎，你看我，得一根怎么凑？六根也是的，没得关系的。你看到哪有一点一点？哎，哎，还是要的。总比没得好。也是的。中间吃饭没有？我吃了，你要不吃了？再吃就那个糖果吃。要的呀，我这个脸皮厚的个。哎呦喂，看来。还点虫子。让你的天空把粉丝煮出来再放丝瓜哦。那这么弄了，我前面要找酸菜煮。嗯，我说你没吃饭嘛，我就做成酸菜煮了嘛，拿丝瓜煮，丝瓜煮哪个好吃的？酸菜比起来好吃一些，放几碗就放出去了一个嘛。啊，嘴过不去了，啊，这东西。我喊你喊不成，你整两个拉一不成，你给我弄。啊，那在下不断的，先生小姐姐儿个。我好想替你阻挡风雨和雨。可以捞出来吃，我钱那真好。啊，你这是在工资吗？你干吗？没得，从包装的包了，就是没扣。哎，那种好吃，俺们这种的话，你就拿当零食吃就可以，就像那种豆腐一样。气鼓哈儿来，那就是这那个母鸡的油，老母鸡的油，老母鸡的油，老母鸡榨的油那个油嘞。啊，老弟，那做的菜你给我切切得香啊，切一块看的。哦。你下锅炒回来的，哇，鸡鸡不的，加蛋的了好点。哇塞，那快叫自己叫，哎，可以吧？嗯。啊，你会拽？我刚刚吃外国那个呢？就我们三个人吗？哎，你还是你弟弟呀？弟弟上车去了。哦，这个丝瓜儿煮成，为啥可以趴在这儿回去吃？丝瓜儿我怕变宽了哟。掌心挣脱，你也会爱上一个人，付出很多很多，你也会说。你好像要吃不到吃一样东西了。没有，都是好吃的。我爱一个人还简单点，我们要吃啥了呗？
咋办了？那这条吃的，我没叫你管你了，我那个，哎呀，今天做的米线太好吃了，它比外面都卖的还好吃的。好吃好好吃，你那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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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拿去吧。哎，不不不不，我以为是要包。